昨晚张艺兴晒出猫咪萝卜的侧颜美照，写道：萝卜跟贝壳儿打个招呼，照片中萝卜高昂着头，表情傲娇超可爱，粉丝纷纷表示萝卜好可爱，想若啊。据悉张艺兴除了萝卜还有两只猫，分别叫噜噜和老三。下面呢，我喝的咖啡让我醒到凌晨三点半，无需度的光阴都好想与你，我喜欢嘟嘟，太可爱了。